see. Thank you so much. The Adventurers Guild has been overwhelmed these days. No worries at all. We've always valued the strength of adventurers. Given the current situation, it's vital that we all work together. Since we're facing the same enemies, I'll send you the intel we've collected on the Abyss so far. Then we can take a look at how to coordinate our efforts. All right. Thank you so much. Hi, Catherine! It's us! Got any new commissions? Ah, you two have come just in time. I've got some good news. The Pyro Archon has finished assembling her forces and stationed them all across Natlan. Given how the Abyss has ramped up its activities lately, we can no longer afford to act only after receiving news of an invasion. So the Pyro Archon suggested that the Scions of the Canopy and the Adventurers Guild focus on collecting and disseminating intel. That way, we can stay informed of everything that's happening across the land. Once we receive word of enemy activity, we can notify the nearest camp and the stationed forces can take immediate action. Yes, precisely. This should also allow us to focus on gathering information, rather than running around and trying to tackle everything at once. So please also take a chance to relax, you two. You've been working hard these days, and this will be a good opportunity for some well-deserved rest. So that's the plan! Whew, we can finally stop and take a break! Paimon knows that! It's not like Paimon just wanted to lay here and do nothing! The movements of the Abyss are always unpredictable. There have also been times when it suddenly became more active in the past. The people here generally see it as something like an acute natural disaster. Once the disaster is over, everyone will return to their normal lives. We just all hope that day will be sooner rather than later. Oh, right. Most people have no idea just how bad the situation has gotten in the Night Kingdom. Oh, hey, Kachina! Are you feeling better now? Legendary forger of ancient names! Paimon still can't believe anyone could forge those things. Yourself, Kachina. After all, you're already a victor of the Night Warden Wars. Ah, yes, so I've heard. So young, and yet you've already got quite the reputation. Wait, are you Outlanders? Yep, we're travelers who just arrived in Natlan not too long ago. No, I mean, I was aware that you're travelers. It's just no one told me that you're Outlanders. No, the only thing she said is that a new hero had pledged himself to the plan. But we'd need to forge an ancient name to ensure he'd be able to return safe and sound. And she did mention that it would be quite difficult to forge an ancient name for them, but at the time, I thought she was just commenting on my skills.
But I seem to understand where the true difficulty lies now. Oh, I wouldn't go that far. I'm used to it, really. I just need a moment to process things. The Pyro Archon's requests are always difficult to fulfill, and we used to argue a lot. Honestly, it's probably for the better that she didn't bring this up at the time. Anyway, I can't argue with her if she isn't here, and it'd be pointless to take my anger out on someone else. But, just because I understand her rationale doesn't make me any less upset. After all, she must have known that forging an ancient name for an Outlander is an impossible task. It's impossible? As you probably know, an ancient name is a symbol of a hero's spirit and glory, which grows even richer and heavier as generations of successors inherit it. We forge ancient names by engraving the heroic deeds of an individual who will become the first hero of that particular name. But they were all performed outside of Natlan, correct? Yeah, that's right. Then those deeds haven't been recorded by the Night Kingdom. To take it one step further, even if you had performed heroic deeds in Natlan, as an Outlander, your actions still wouldn't have been recorded by our lands. Only memories and experiences that have been acknowledged by the Wyab can be used as a basis for an ancient name. Even the greatest of craftsmen cannot create something out of thin air, you know. That's just how it is. Seems the Wyab don't want just anyone to get a name, huh? Mawika, of all people, should know better than anyone. Yet she's still entrusted the task of forging the ancient name to me. Oh, Paimon gets it. Nobody's happy being asked to do the impossible. Ugh, don't remind me. Let's just focus on how we can pull this off. How to achieve the impossible. You mean you're already willing to accept the task? Well, what else can I do? What's happened is already done, and it's not like I can outright defy the order of my Archon. If she gave me this order, then she believes the ancient name is an indispensable part of her plan, and that I'll be able to find a way to make it happen. In other words, the order is an affirmation of my abilities. Whoa, not only has she accepted the task, but now she's looking for silver linings? The key is getting the Wyab to somehow acknowledge the Traveler's existence and record his heroic deeds. We heard the voice of a Wyab when we were in the Night Kingdom before. We even had a whole conversation with her. If we can talk to her again, maybe we can figure something out together. Well, every tribe has their own Wyab. How do we know if the one you met is indeed the best one for us to talk to? Plus, considering the unprecedented nature of this situation, I have a feeling that the acknowledgement of one Wyab alone would probably not be enough. I don't know. That requires a level of knowledge that I do not possess. We need to find a consultant who's an expert on all things Night Kingdom and Wyab. The first person who comes to mind is Seat Lolly at the Masters of the Nightwind. The one we call Granny Eatstali. Oh, we've heard that name before. We used her spirit speaker stone to find Kachina's ancient name. A person who can make something like that must be pretty impressive. I'm sure she'd be able to help. Still, she's older now and quite eccentric. It's hard to even book a meeting with her, given that she's constantly holed up in a room and doesn't like to be disturbed. I've heard that to get her help, you have to be extremely patient with her and know how to keep her spirit up. I hate to break it to you, but... Huh. Why is that? I mean, didn't she already help you before? And you even managed to save Kachina. Well, yeah. At the cost
rest of her spirit speaker stone being split into two. Great going, Moika. We're already off to a rocky start here. In that case, I guess your only option is to try to emphasize that this is an important order from the Pyro Archon. Hopefully, Seat Lolly would still want to show respect to the Archon. I'll also write you a letter on your behalf. If you can find someone to deliver it and mention some good things about you, then that should help too. Paimon sure hopes a Hal won't interrupt when he's talking, though. Alright, Kanich is a seasoned negotiator. I trust that he'll know the best things to say. Please just give me a moment to write the letter, and we can meet up near the Statue of the Seven later. Sounds good! We'll take a stroll in the meantime. I'm sorry to put this on you, Kanich. It's just that you're probably the only person who knows how to deal with her. Oh, wait. So, Kachina and the Traveler also know about the plan? She mentioned there are six heroes and that Shilonen is one of four that have already been acknowledged. Oh, well, then I suppose there's no need to keep any secrets between us. Having companions walk by your side is perhaps the best solace when facing such a bleak reality. Lolly knows him too? Given how the Masters of the Nightwind love to babble about dreams and revelations, they're already a pretty strange bunch to most. I've never met Auroran, but if they consider him the odd one, he's got to be pretty far out there. Makes sense. But Paimon wonders how Seat Lolly could be the first one to notice Auroran's disappearance if she spends the whole day in her room. Huh, so if I'm following, you mean we'll help her investigate Auroran and the captain's whereabouts? Yeah! Plus, we kinda owe her one anyway to make up for breaking the spirit speakers down. Yeah, this is a pretty well thought out plan, as expected of Molly Poe Kanich. Then, yeah, I'll leave my letter to you. Let's hope Seat Lolly can meet at the stadium in 2 days. Okay, then let's part ways for now. I'll see you in a couple of days.
跟希诺宁约定的时间了，我们去问问他进展如何吧。希诺宁，情况怎么样？哦，旅行者派蒙，很遗憾，希特拉利没有回信，虽然我不太意外。哎，没回信是不是他不想理基尼奇啊？哦，这个希特拉利架子还挺大的嘛。希特拉利不是一般人，性情又比较古怪，烟迷主的人也说不擅长跟他打交道，他不回信恐怕是有其他用意。我们不如去圣火竞技场看看能不能等到他，只要能见面就还有的商量。也是呢，走吧。没有人呢，那个希特拉利是要放我们鸽子吗？啊，尽管我们考虑的比较充分，但他也确实没有必须答应的义务。话是这么说了，可这是火神的需求。哎，他也是火神的子民吧？子民？这个说法，如果你问我，我会觉得我们更像伙伴。马维卡确实是领导者，但也不代表我们与他之间有着那么不可逾越的身份鸿沟。他也就是在提要求的时候总是对我们的期待很高。好吧，火神虽然拳头大但架子不大，感觉还挺好相处的。不过啊，那个老太婆什么黑曜石奶奶，名气大就可以不理人吗？你们一个两个都把他说得很厉害，结果连封信都不乐意回，真是的，不来好歹也说一声嘛。如果老了就会变成这样，我可不要。哦，是吗？你是这样想我的？谁啊？不要突然在我耳边讲话。是了，反正就是上了年纪的死老太婆，在你耳边说两句牢骚也很正常，一个老太婆还能干什么？希特拉利？你是希特拉利？你不是人称黑曜石奶奶吗？黑曜石奶奶？重点是黑曜石，不是奶奶。而且小说里很多吧，年纪很轻的老头啊，看起来像个少女，经历却远超常人的英雄啊，还是小孩子模样的法师啊，那是什么表情？没见过这种老太婆吗？可不要偷偷觉得我装嫩啊！你看，我都没化浓妆。原来我没说吗？她是一位年轻的，奶奶。疏忽了而已，我们早就接受并且习以为常了。不好意思，那您今年几岁？呀。询问女性的年纪不妥吧？对不起嘛，你的情况实在是太特殊了。我只是想道歉，结果好像越说越错。我是觉得你不会来了，就一气之下。请你过来是我的主意，希特拉利，别生他们的气，要怪就怪我吧。好了，这么认真的话我反而不太好意思，我就是说说，你们别放在心上。
我收到金尼奇的信，原本也打算来，那既然要过来还特意写个以月做什么，人到了就行。只不过出门前遇到一些麻烦这种事情也是时有发生的了，但到了这里发现大家都比我到得早，实在尴尬。想偷偷溜过来，结果人家已经先到了，根本不知道从哪里开始道歉，一来就听到别人在抱怨，怎么办啊？哼，总之就是这样。黑曜石奶奶的心路历程你不用知道也没关系。这个小奶奶摆出这种表情干嘛？而且刚刚那个是她尴尬的表现。难道烟迷主那些家伙说的不擅长跟他打交道是双向的？嗯哼。总之希诺宁，听说你需要我的帮助来锻造古茗。嗯，这次情况非常特殊，是这样的。原来如此，马威卡要你为外来者打造古茗，可以说是从未有过的创举。欧洛伦的事你们也知道了，我得说那孩子从小就听话，不可能投靠愚人众，他肯定受到了威胁。嗯，我们就是为这个来的，我们帮你找回欧洛伦，你帮我们解决古茗的问题好吗？你，我就叫你旅行者了，来过来，让我好好看看你。财富令人争夺不休，而你越过了黄金，雷霆与怒涛令人心生恐惧，你却度过汪洋，疲惫又自由的灵魂，林间最绿的叶子也祈求你的安宁。是我从你身上见到的东西，你的经历比人们的幻想更广阔，你拥有赤诚的英雄之心，愿意举起火把走进黑夜。别动，有东西。哎，什么东西？别吓我，要不要紧？散。好了，你刚从月神之国回来，身上沾了些灵魂的碎屑，我已经拂掉了。好可怕，岂不是带了半个鬼回来？没那么严重，只是放着不管容易精神紊乱心情变差而已。那还是处理了好。举手之劳。希诺宁，这件事就依你们的想法来办吧，找回欧洛伦之后我带你去见夜神。夜神？哎，不是大灵吗？这种一等一的大事，部族的大灵可做不了主，是否能为异乡人打造古茗，只有夜神才能决定。夜神是管理整个夜神之国的古老生命，每时每刻都在借助圣火的力量对抗深渊的侵蚀。哦，简单来说他比大灵更厉害。好像也对，毕竟都叫夜神之国了。不准确，实际上并没有谁更厉害的说法。算了，不重要，展开讲太复杂，略过吧。我继续说，现在夜神深陷睡眠，我们只能靠出神来与他的意识产生接触，简单来说就是做梦。如果要举行出神这样的仪式，还得准备些东西，我列一张清单，你们谁去准备一下？那我去吧，估计东西会比较多，还是本地人更熟悉要怎么买。好，
那我们陪希特拉利去找欧洛伦。你们找寻途中千万小心，对方可是愚人众，需要帮助随时来找我。嗯，我们不会逞强的。接下来就要靠我们几个去把那混小子抓回来了。我很抱歉今天来的比预期晚，是有原因的。我去了趟欧洛伦的住处，在那里找线索。这孩子平时一个人住，可屋里碎了一个瓦罐，他养的燃素蜜虫状态也不对劲，估计很久没人照看。屋里有刀痕，那种痕迹不像我们纳塔本地的武器，应该是智东人的装备搞出来的。听起来像是有人冲进他家里劫持了他。可谁没事去劫持一个住在野外养蜜虫的小家伙？他才二十多岁，愚人众抓他干什么？也不是说他就一定没嫌疑了，纳塔这么多人，愚人众为什么不绑别人，偏要来抓他？哎呀，总之得赶紧把这小鬼逮回来问个明白。两位，我很抱歉对你们提出这么冒昧的请求，但找回欧洛伦的事还得麻烦你们。交给我们吧。好，那我们先去目击者最后见到欧洛伦的地方。到了。据目击者说，他见过欧洛伦在这里跟愚人众的士兵对话，不知道你们愿意相信我到什么程度。但欧洛伦是个好孩子，不可能突然跟愚人众扯上关系。那些人看到的一定是愚人众胁迫他或是向他打听消息的场面，可是没有打斗痕迹，谁会相信我呢？基尼奇不是说这个人在纳塔很有声望吗？居然这么烦恼无助。欧洛伦，他呀，是被丢在路边的弃婴，部族里的人捡他回来，所有人一起照料他，算是吃百家饭长大的孩子。他从我们这儿学了不少本事，后来长大了一个人到郊外住，种种蔬菜，养些燃素蜜虫，自给自足。唉，他真的是个好孩子，还会托朋友往我家里送一袋袋的蔬菜呢。没关系，我们继续找吧，找到他什么都知道了。欧洛伦常年饲养蜜虫，而现在蜜虫受到惊扰，会分泌一种特殊的燃素，正能帮我们寻到他的踪迹，我们就跟着这种燃素痕迹走吧。啊，什么痕迹？没看到啊。哦，对呢，忘了你们的视力对这些东西不是很敏感。来，把手给我。现在呢？怎么样？哦，我也可以。没错，我用法术将我的感官能力暂时分出一部分给你们，接下来一段时间里你们能看见燃素，
这种东西也可以分享吗？第一次听说呢。这种法术很稀有，一般人不会，不过我用得很顺手，不用担心。你们之中小朋友的感知力可能稍弱一些，旅行者强一些。刚才握着你的手，能感觉到你对燃素的亲和力很不错，算得上天赋异禀吧。总之接下来就靠视觉搜索欧洛伦的下落了，两位好好加油。这边你看，是这个方向。嘿嘿，希特拉里经常会讲一些玄乎的话，但还是有两下子的嘛。你说什么？夸奖了，夸奖，你真厉害。什么叫经常讲玄乎的话？我已经算很机敏的老萨满了，好不好？一个老太婆，口气这么年轻，这么潮流，不潮流吗？我觉得我已经很配合现在小年轻们喜欢的说话方式了呀。可是看他俩刚才的表情，难道我还是不够时髦？不应该啊，不会给人留下什么老土的印象吧？哎。这个声音是希特拉利。话说回来，这次找了帮手，感觉还不错呢。有些事就应该大家一起做。眼神很自信嘛，看来我们的工作会很顺利。喂，那边好像是新营地，过去看看。欧洛伦这小子，根据本向导的经验，这里有扎营的痕迹。等等，这里的燃素有点奇怪，让我看看。啊，有个形状，能算是记号吗？很小。这是夜明主的求救记号，只有我们部族的人能看懂。他果然被威胁了，得快点找到他。留下这么小的记号，说明他很努力不让人发现，也就是说他确实被愚人众看管起来了。发生正面冲突就进去跟他们一决死战好了。但哎呀，但我那乖孙子要是也在，万一打到他怎么办？不行不行，谨慎，不能连孙子一起打。啊，好麻烦。不行不行，不能大吼大叫。这边也有人停留过的痕迹。等等，附近的燃素情况很混乱，风中的气味也很混沌，火、雷，还有其他元素。吉尼奇跟我们说过你很厉害，果然是能感觉出什么，对不对？吉尼奇这小东西，总算说了几句好话。这是发生过争执的迹象。从现场残留的情况来看，双方多半是动手了。但这之后，燃素也好，元素的气味也罢，都向两个不同方向散去。你们还记得刚才的记号吗？我在想，
如果欧洛伦想继续留下求救信息，不巧被愚人众的家伙抓的，那……既然信号分别向两个方向飘散，我们也得兵分两路。我选这条路，那边就拜托你们了，稍后会合。欧洛伦，你到底在干什么？麻烦我就算了，还要我去麻烦别人一起找你，小混蛋呢？他往那边走了呢。旅行者，你刚刚是不是也听到了？希特拉里走后，那个声音也没有了。我还在心里试着喊他名字，他也没反应。你也这么以为对吧？我也以为那个是双向的，我们听得见他心里想的，他也可以听见我们想的。他刚刚说了这种法术他用得很顺手，以前也不像出错过的样子。哎，难道是因为我们两个情况比较特殊才出现了这种副作用？哎，你这么一想，他心里的声音真热闹呀，和给我的第一印象完全不同呢。这里有痕迹，沿着这个继续往前看看吧。有线索，哎，看不出欧洛伦往哪里去了吗？好奇怪啊，意思是这里突然什么都没有了，脚印什么的根本看不清楚。可这么大一个活人，还有愚人众在呢，总不会突然飞到天上不见了吧？看起来你能听见地下的风声。抱歉，非常抱歉。不要动，我不想伤害你。与你的第一次见面竟然是这种形式，我非常抱歉。但是，你就像某些动物，一感知到危险立刻绷紧脖子。你擅长战斗，如果是在别处，我无法对你做什么。不过，你现在身处夜神之国，烟迷主熟知的领域。你好。旅行之人，我就是你在找的欧洛伦。啊，逃走。你果然这么想，奶奶也这么对你说。我被愚人众胁迫，就像烟雾里错误的预兆。你被一个谎言带到这里，留下那些痕迹只是为了引你过来。不过欺骗绝非我们的本意，这是我和另一位朋友见你的唯一捷径。你好，异乡的旅行者。
谨慎对待这位旅人，他的灵魂暂时受制于我们，而且似乎变得脆弱了，我非常小心才能将他捏在手里。是我委托欧洛伦布下诱饵将你引到这里，又利用烟迷主的仪式将你的灵魂带到夜神之国。你和我的几位同僚打过交道，对你我听说了不少。在纳塔如今的局面中，我怀抱诚意，请求与你进行一次正式会面。届时，我会讲述我的动机，以及为何我对火神马威卡抱有怀疑。而你，也不应该理所当然地配合他的计划。如果需要这些情报，到竞技场东面找我们。记住，不要让任何人知道，我不想再引发额外的冲突。返回现实后，你将见到我。无论我说什么，请配合我隐瞒下去。这都是为了不把奶奶卷进这件事。怎么了呀？我叫你，你都不理我，还倒下了。喂，你怎么坐在地上？没事吧？希特拉利，他刚刚愣住了，接着突然就坐倒在地上。该不会是夜神之国那些残留物的关系？你身上有没有哪里难受啊？休息一会儿，别着急。虽然要你们帮我的忙，哎呀，抱歉啊，早知道你身体不好，我就不勉强你跟我走这趟了。不舒服要说啊，万一是身上沾着什么妖魔鬼怪，就让希特拉利再帮你看看吧。常年在外旅行的人一定懂得不要逞强的道理，是吧？有求于我的话，尽管开口好了。不管怎么说，还是再休息一会儿比较好。真够不小心的。好点没有？那么接下来做好准备吧。刚才我跟着燃素痕迹找到了一处据点，周围有士兵看守，我有种感觉欧洛伦很可能就在里面。就在附近吗？那我们赶紧过去吧。你可是我找来的帮手，我们的关系就像风和云，你状态不佳，我自然不可能行动。作为补偿，等会儿你可要狠狠地给我卖力气。那边，喂，营地中间是不是有个人？是欧洛伦，他果然被云人众抓到这里来了。
我们来打头阵。哎，发什么呆？上头要你办的事做完了吗？没有太阳。什么？没有太阳的时刻，我无从看清真相。你挡住了光线，请你让一让。啊？除了废话，你还会说什么？啊！我要拧掉你小子的头！希特拉利正在努力装作不生气的样子。准备好了吗？去收拾他们。倒数，三，二，一。居然还打算抵抗，真没眼力。天动万象。是，正经。走不了。令令。雷光七脉，去！去！正气！心疼，此乃天道。亮相了。收并蓄，战速起来吧！越浪费时间了。去，正经，为我歌颂。绝了！震天撼地。令令，正经，真同血色。去，令令。千里长驱，想逃吗？流行，去，正经，亮相了。金汤，为我歌颂。去，令令，去！闪耀时刻！收并蓄，亮相了。正气，去，正气，雷光七脉。战速绝了。亮相。你逃不掉了。固若金汤，天动万象。行了，雷令，去。等等。正气，去，正气，聚收并蓄，为我歌颂，欢唱，以我之名。迷坚不摧，流行。欧洛伦，奶奶。知道希特拉利是黑曜石奶奶，可真听到有人喊她奶奶，还是很奇怪。你也好，爷爷。你叫他什么？爷爷，不对吗？你是奶奶的朋友，
看起来同辈，那就是爷爷。告诉过你多少次了，不要这样想当然。跟奶奶我看起来同辈的人很多，你不能对着满大街的人喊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啊。等一下等一下，这家伙不是小孩子对吧？可别是长着这种脸，实际上只有八九岁吧。你的话像长倒刺的藤蔓那样扎进我心里了，倒刺很难取出来，要用镊子拔。你伤什么心啊？就说是不是吧。不，我当然成年了，但奶奶总说要懂得感恩，我被烟米主的各位共同抚养长大，有恩于我的都是长辈。遇到了有史以来辈分最小的人，欧洛伦，你以为这样就能少挨一顿骂吗？我从你小时候就一直叮嘱吧，三个警惕：警惕野兽，警惕骗子，警惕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的怪人。记得这么牢，却做不到啊！你一个人住，遇到麻烦的概率本就比我们高，现在倒好，遇上了这么大的麻烦，甚至还被抓走了，不得不靠别人来救。要不是我们来得及时，你现在说不定已经脑袋和身体分家了。抱歉，奶奶，下次我一定注意。下次？这么危险的事儿，你还想有下次？开什么玩笑？哼，他们没伤害你吧？没有，只是问了我很多关于纳塔地形的问题，让我画出地脉分布图。你老实告诉我，那个帮助队长从火神大人眼前逃离的神秘人是不是你？是。为什么这样做？因为他们说接下来需要我的协助，如果我不同意，他们就会找到奶奶你，而且他们还说有办法对付你。哎，奶奶，我可不是一般人，他们真敢来吗？你这孩子也是，脖子上面长个脑袋是摆设吗？怎么别人说你就信啊？幸好火神大人只说了要找到烟迷主的神秘人，没把你这臭小孩的名字直接写进通缉令。你可不要以为他什么都不知道，即便眼前所见之真实将到来，也无需提前恐慌。我教给你的话都忘了吗？对不起。罢了，被打倒的愚人众还有营地的状况都可以作为证据提交，总归也算是证明了你的清白吧。收拾一下，大家随我回去吧。欧洛伦，记住这次的教训，给我彻底反省。还有，到了城里先跟我到画室处去，把事情原委都讲明白。好的。需要带点我种的菜过去吗？菜？我家的田里有不少蔬菜，自己种的，非常新鲜。火神大人应该不挑食吧？都什么时候了，别想那些了。要是真碰到了火神，你首先应该背诵三个警惕。什么呀？应该先强调你没有和愚人众勾结。烟迷主的教育怎么搞的？好的。原来如此，欧洛伦出手相助是因为他曾经承诺会帮队长一个忙，以此免去愚人众找希特拉利麻烦的可能。是的，抱歉。看在欧洛伦是出于保护族人的意愿，能否请你们征求火神大人的原谅呢？我们会整理信息如实汇报，有了结果会尽快通知你们的。我需要待在这里吗？理论上是需要的，但如果希特拉利女士愿意当你的担保人，你就可以自由行动。那行吧，没时间花在这里了，我还有别的事要做。明白了，感谢配合。欧洛伦先生，在收到通知之后请尽快前来画室处。知道了，谢谢你，谢谢奶奶。
下你不用躲躲藏藏的了。旅行者，太蒙，这次谢谢你们帮忙，你们二位的事我都记得。等安顿好欧洛伦，我会去见希诺宁，和他一起准备打造古明。啊，谢谢你。有来有往，谈不上劳烦。那回见，洗干净耳朵，等我希特拉利的好消息吧。欧洛伦，跟我过来，今天还得给你在城里找地方住呢。再见，爷爷。总算解决了，想想接下来吃什么吧。啊，什么？哎，队长！啊，我吓死我了！你居然在夜神之国见到了他，他还没动手。这个欧洛伦到底要干什么？我看他刚刚说话都很诚恳，还以为是真的呢。说什么担心奶奶才不得不帮御园众做事，到头来就是个借口。实际上他就是跟御园众勾结了呀。嗯，说得对。还好你把这事告诉了我，我向来都支持你的判断。既然你想去，那我们就去。距离约定的时间只剩一天了，到时候就去约定地点找那两个家伙吧。奇怪，没有人啊！啊，别是骗我们的吧？晚上好，很高兴见到你。你不要像个鬼魂一样从后面冒出来呀！抱歉，我习惯了，真的很不好意思。你这个人老是道歉有什么用？看起来老老实实的，做事怎么这么奇怪啊？你说的对，奶奶也这么说。你讲话真像奶奶呀，有时候音调都很像。啊，你该不会也要叫我奶奶吧？也不是不行。没有人跟着，到你的时间了。很好，你们如约前来，证明我没有看错人。但这种评价确实存在。公子告诉我，你们对未知充满热情，勇于涉险。我想和这样的人合作，而不是成为敌人。如果放任事情继续发展，我们势必会有一战，而我久闻你在各个国家的战绩，
你虽数次与我的同僚交战，但你也绝非蛮不讲理之人。当你掌握了火神马威卡绝不会透露给你的情报之后，或许你就会重新审视我如今的提案。你们应该已经知道了火神大人的计划，想要击败深渊，拯救娜塔，他还需要等待两位英雄的出现。你为什么会知道？哎，算了，这不重要，反正你们已经知道了。我一直在关注计划的进展，坦率地说，他选择的办法风险很大。英雄是否真的能出现？这份力量是否真的足以击败深渊？万一有什么差错，娜塔甚至整个提瓦特都要陪葬。你们觉得他真的是别无他法，还是他有另一套紧急对策，只不过从来没有透露呢？紧急对策是？即便是现有计划失败，也能让娜塔延续下去的方法。只是这种做法会付出更加惨痛的代价，所以他将其作为了备选。会有这种想法，可能源自于犹豫，或是恐惧，或是天真。可是现在的娜塔已经没有时间等他醒悟了。我最担心的就是过大的责任令他越发无法直面惨痛的事实，最后连启动备选方案的时机都完全错过，娜塔将会毁灭。我们要替他动手，现在。对啊，你有什么证据吗？你别以为靠这种一面之词就会让我们相信你。你当时明明打算强抢神之心，这不就是为了冰之女皇的计划吗？没错，你果然很敏锐。那件事和女皇陛下并无关系，但既然在争斗中落败，我不应该再去打神之心的主意。但我想要拯救娜塔的目的并没有改变，现如今我已经找到了新的方法。如果我们达成一致，现在就可以。哼，有人在这里。哎，队长消失了。某种气息正在靠近。糟了。某种，是你奶奶。希特拉利，你什么时候来的？早在上次我们兵分两路的时候我就注意到了，藏起来的仪式用具，灵魂出窍的旅行者，我倒想看看这小子要干什么。欧洛伦，你好大的胆子，竟敢背着我们跟愚人众勾结。又来了，一挨骂就保持沉默，你以为这样就能逃避吗？我没有逃避。还敢嘴硬？好啊，那你现在在干什么？我心虚。奶奶，对不起。你，我的家伙呢？怎么没带根棍子？希特拉利，先别急着生气嘛，这次也不是一无所获，至少知道队长不打算继续抢神之心了。有什么事都等回去再说好吗？听清楚，你现在还能站着，多亏了他和派蒙的求情，不要以为我不打算收拾你。说得对，走吧，先回城里再说。你们两位方便的话帮我盯着点欧洛伦。
我到现在一把年纪，从来没遇到过你这样的孩子。这件事的利弊你难道不清楚吗？欧洛伦，你又不傻，为什么帮助队长？给我老实交代。不说。可以啊，真有你的。那我换个问题，队长又要做什么？他跟娜塔有什么关系？装死，竟然对奶奶装死。动动脑筋好好想想，帮助队长对你有任何好处吗？只会给你和整个夜明主招来无穷无尽的麻烦。你平时明明还算听话，这次为什么冲动又鲁莽？有顾虑完全可以跟奶奶说，而不是采取这种做法。他看我们干什么？抱歉，害你们也跟着听。就像去朋友家里玩，突然听见朋友在大声骂一条不懂事的龙。好具体的例子，你该不会真有这种朋友吧？有的，每次他训那些小家伙，他们看我的表情就跟现在的你一样，无奈又尴尬。明明是你在挨骂好不好？不要把困境转移到我们这里来啊。也是，不好意思，那你们再忍一会儿，奶奶应该快骂完了。敢在后面说悄悄话，你们！对不起，奶奶。罢了，反正像我这样没威信的老太婆，说什么也就是耳边风。你们翅膀硬了，可听不进去。嘴上说敬重我这个奶奶，实际上呢？以后啊，也别让银法送什么土豆卷心菜到我家来了，我不要你这个臭小孩的东西。银法是谁啊？快递员吗？不重要，跟这小子混久了，肯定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唉，孩子一长大就管不了了，我又能说什么呢？欧洛伦，要是你到现在还想着所谓的使命，可真是大错特错。地脉变成这样，绝对不是你的责任。那件事也早就翻篇了，好像进入了唠家常的环节，开始说一些我听不懂的话了呢。不是的，奶奶。你总说一些自暴自弃的话，但我知道很多只是说说。我也知道这次你是真的伤心。这个声音，欧洛伦，你在哪儿？啊，他听起来怎么在很远的地方啊？可他不是就在这里吗？真的很抱歉，拯救娜塔是每个人的责任。欧洛伦，你给我回来！欧洛伦。可恶，植物孢子磨成的粉末，他就拿这个耍障眼法。他怎么突然一下消失在远处了？喂，这是怎么回事？就是一种小把戏，将孢子磨成粉末撒在空气里，把握得好就能营造出一道幻影，根本看不出破绽。难道他每天坐在田里拿着东西补野味，练得出神入化的？在这种地方精益求精有什么用啊？臭小鬼，气死我了！下次见面，我一定要打断他的腿。你
先消消气了。不过为什么欧洛伦要三番五次的跑掉？如果是要保护娜塔，为什么非得离开我们呢？他们刚刚好像试图跟你沟通，很抱歉我打断了你们的交谈，不过就算听完那些胡言乱语也不见得有什么帮助。这小鬼恐怕是担心他的嘴迟早会被我撬开，才不惜一切逃跑了吧。真是的。离城里还有段路，慢慢走吧。正好让我想一想该从哪里开始说。你们有空吗？肚子饿不饿？要不要吃点东西？对啊，好久没吃东西了呢。嘿，一放松下来就觉得好饿呀。走吧，找个酒馆坐一会儿，我请客。什么？怎么突然变成我请了？希特拉利的表情很忧郁呢。我请就我请好了，身为提瓦特最好的向导，请顿饭算什么。好了希特拉利，你就心怀感激接受派蒙我的请客吧。怎么连你们也不需要我请客了？就想请你们吃顿饭而已。啊，不需要帮你省点钱吗？钱算什么，看在一起走了不少路的份上，让我来吧，给无聊的老婆婆一个请客的机会。好说好啦，希特拉利，打起精神来呀。吃点烤肉排心情自然就好了，不用担心。你在看什么？门口是不是站着两个人？长得好像啊，是双胞胎吧？啊，可是那里只有一个人啊。怎么会？我糊涂了。老板，再来几杯。他该不会喝醉了吧？来喽，您要的酒。哎呀，黑曜石奶奶居然带朋友来，来的还是前段时间大出风头的旅行者。哦，你知道我们？哎那当然，你们不是救了卡奇娜吗？难怪能和希特拉利做朋友，一般人他才不理会呢。哎呀，不知多久没见过奶奶有新朋友了。你们还真都叫她奶奶呀？叫奶奶还算客气的，我这个辈分啊，叫她太奶奶都行。
他在烟迷主也是出了名的人物，平时没人敢跟他搭话。嗯，香卡，当着我的面嚼舌根啊！瞧您说的，我怎么敢嚼您的舌根？看见你有新朋友，我高兴还来不及呢。老九科的朋友一定也是大主顾。哎，行了，你去忙吧，不用盯着我，我又不会吐你桌上。您说我就信了啊。希特拉利，希特拉利。嗯，谁叫我？哼，好啊，敢叫我的名字，是想跟黑曜石的希特拉利比试比试，对不对？你醒着吗？感觉你在对着空气说话。哼，非要跟我比，然后呢？输给我，觉得我很可怕，躲着我。一哥两个都这样，说我是萨满里的老妖怪。嗯，你说，我难道真是老妖怪？我哪里像妖怪了？希特拉利奶奶才不是妖怪呢。没错，别以为我闲得很啊！我告诉你们，我要做的事情可多着呢。嗯，帮首领排忧解难，与大灵对话。冥想，还有照顾那些来求学的小鬼头。嗯，新来的。对对，就是你。还装傻呢？我不是教了你找燃素的办法吗？你就说教的对不对，好不好？嗯哼，总算有个懂礼貌的。没错，奶奶我很可靠，很认真的。嗯，嗯，嗯。哎，他不会是睁着眼睛在睡觉吧？我的天哪！与此漆黑帷幕之中，揭开憎恶的篇章。烟雾的背后，哦，奶奶在冥想呢，喝多了就会这样。哎，可不是在睡觉啊，她现在脑子转得很快。这也是烟迷主的专长吗？与其说是烟迷主，不如说是希特拉利的本事。别人会的东西她几乎都会，但她会的，别人未必有机会学到。戒备，戒备的红色。生气了，就在那双眼睛里。啊！旅行者，派蒙，我怎么了？我有点想吐。忍住，忍住啊！啊，还好没吐出来。哎，吓死我了，还以为你真会吐在桌子上呢。哎，这么没品的事情我不可能当着你们的面干了。以前也没有吐过，没有的。你还好吧？要不要走一走，整理一下呼吸？我有好多话想说，但开不了口啊。为什么呢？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嘛。你呀，想得太理所当然了。我们认识也没多久，对吧？跟刚认识的人抱怨私事会被人讨厌的。我懂了，你是在要求我们无论听到什么都不能讨厌你，对吧？不是啦，你这小家伙没有基本的羞耻心吗？羞耻心！哎，我活到现在都舍弃不了这种东西。你，
你总不能没有吧？其实，嗯，说什么？说吧，我觉得现在是个好时机。别太伤心哦，没什么的，我们觉得那些都是很正常的抱怨啦。我真的受不了自己了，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平时嘀嘀咕咕不够，在心里唠叨都会被人听去，这应该吗？这种事儿就像家门没锁，别人好心来送卷心菜，却发现你穿着睡衣躺在地上打滚。你怎么还干过这种事啊？谁还没件睡衣了？别说200岁，人就是活到500岁、1000岁，也会穿着睡衣打滚吧？我这是做了大家都会做的事。跟我出去走走吧，有些事想跟你们分享。他彻底绝望了，像那种被逮捕的犯人，打算将犯罪过程和盘托出。接下来洗心革面，在监狱里悔过终生。怎么样，风景还不错吧？我最喜欢一个人来这里了。这里视野确实很好呢。好想哭。哎，你别真的哭啊，我们哄不了。打个比方不行吗？真是的，明明是你们在帮我，居然还对我说谢谢，我太糗了。我们还是都随便一点吧，否则太难受了。真的？我还以为希特拉利是那种很讲究规矩的人呢。我以前算是那样的人吧。有一点你说对了，我确实很少这样对待耶米主的族人，他们眼里我就是个古怪的老太婆。这种认知已经流传很久了，很难打破。但我觉得你跟普通人也没区别呀。耶米主的小家伙们听见你说这话会吓死的。黑曜石奶奶可是不得了的人物，请注意态度。他们会这样说。希特拉利确实很有本事。哎，他们是不是怕你？有些是怕我，有些是不服气又打不赢我。慢慢的，大家就有点不知道怎么跟我相处了。你们呢？不怕我吗？我们？哎，我们根本没觉得你可怕呀。哼，那是因为你们不在烟迷主生活，不知道我这个女人毁灭了多少人对于才华的幻想。看到我，他们就知道自己努力一辈子，也不可能像我这样成为活着的传奇了。等一下，我没吹牛，你可以不信的。要不然当我没说。哎呀，我们没有不信嘛，希诺宁也说你可靠得很呢。而且我看欧洛伦也不怕你，因为你是他奶奶吗？是啊，而且那孩子情况也比较特殊，你们帮了我和欧洛伦的忙，也知道马维卡的计划，我认为你们有必要了解真相。
其实欧洛伦在纳塔算是非常特殊的存在，我说过他是被遗弃的，而之所以遭到遗弃，是因为他的灵魂有残缺，这在烟迷族是非常不祥的征兆，往往会带来厄运与灾病，没人知道他父母是谁，他就那么被放在野外一块石头上，多亏他运气不错，没有被野兽之类的吃掉。烟迷主们坚信自己能看到人的灵魂，而欧洛伦残缺的灵魂使他为当时的纳塔提供了一种可能，那就是通过祭祀让他成为载体，让四散的灵魂汇聚到欧洛伦身上，再将他送入夜神之国，如此一来就能够完成仪式，强化地脉力量。等一下，听起来不对劲啊。你看，你一下就抓住了重点，夜神之国受损后内部的灵魂会溢散，这些灵魂无法回归地脉，只能游离在外，其流失也会令夜神之国进一步衰败。刚才说的办法能够一次性将大量灵魂送回去，对两者都是好事，只不过作为载体的欧洛伦完全就是被活祭了，我不奇怪当时的族长想到这种办法。地脉情况极度糟糕，谁都不想纳塔毁灭，刚才有适合的人选，总想试一试，族长问了我的意见，我没有认可也没有明确反对，于是他们尝试了，但失败了，欧洛伦因此逃过一劫，很可笑吧。现在想想，不认可未必就是正义，不反对倒真的是纵容，万一仪式成功，欧洛伦已经死了吧。在烟迷主眼中，生与死并不是那么需要避讳的东西，可让一个刚出生的孩子送死，他生命的意义是什么？成全别人吗？这太不公平了。所以得知计划失败，我一边觉得自己极度可耻，一边又偷偷的开心，这个计划本身并没有严格保密，或者说保密也没有意义，欧洛伦长大之后只要调查就知道童年的经历意味着什么，大家都以为他会庆幸自己活了下来，他也的确没说什么，但就在我都快放下这件事的时候，他突然问我，爷爷奶奶们，如果当时仪式成功了，纳塔是不是就能得救？啊，怎么会这样？这又不是他的错。是啊，这个道理他明白得很，可还是觉得遗憾，而且他对灵魂的感知很强，比别人更清楚地脉的情况有多糟，也许直到今天他还觉得自己有责任为纳塔做什么，才选择跟愚人众合作吧。真是的，愚人众到底跟他说了什么？啊，记得吗？队长说过他已经找到了办法，难道欧洛伦也认为这个办法行得通？总觉得不能放任他这么下去，我们得把他劝回来。喂，希特拉利，你脸色不太好，没关系吗？要不要回去睡觉？我大概是喝多了，没关系，吹吹风就行。果然还是喝多了，算了，我回去吧。我到底该说什么来表示感谢呢？你们帮了我非常多，真的。别客气，我们是朋友嘛，而且你也说了你欠我们人情啊，那我们更没必要怕你了，对不对呀？也是。那好吧，我先去睡觉，回头再一起想办法。朋友，我会记住的，朋友们。我觉得欧洛伦肯定是去跟队长会合了。谈所谓的备选方案嘛，你相信队长的话？
也对，找他最快了。但都这么晚了，他应该睡了吧？明天一早就去。现在我们也该，该睡觉了。啊，怎么感觉外面有点吵？我还没睡醒呢。哎，我们还是出去看看吧。你们起来了，我刚打算去叫你们。你居然起这么早，明明昨天晚上喝成那个样子，应该说你很了不起吗？别提昨晚的事了，我也感觉挺不好意思的。啊，我也是被吵醒的。你们看，本来聚集在竞技场的战士们都行动起来了。我听说很多地方都遭到了深渊袭击，夜明主也成为了目标之一，我必须马上回去。啊，深渊又来了。那你一个人没问题吗？需要我们帮忙吗？没事，驻扎在各地的战士也行动起来了，因为响应非常及时，事态估计不会太严重。竞技场这边也缺人手，你们去帮助他们吧。事到如今，我不打算再给他找借口。这个臭小鬼年纪也不小了，应该为自己做的事承担责任。我是他的担保人，我会去画师处如实汇报情况，无论他们打算怎么处理，我都会接受。但我应该能说服他们让我先回夜明主处理危机。哦，至于古明的事，等解决前面这些问题，我马上回来找西诺宁。放心，我不会忘记和朋友的约定。谢谢，那我先回去了。啊，他走得好急，看来情况有点严重，很多人都在往赛场的方向走，我们也去那边打听一下吧。我们的异乡之星突然出现，原来你们都在呀。不过这个异乡之星是什么？哎，不用在意了，就是在说你们很厉害，情况紧急，正好是你们大显身手的时刻。对了对了，我们还不知道现在的具体状况呢。我来解释吧，深渊突然袭击了卧鹿之邦、烟迷主、回声之子，以及几处野外的营地与哨塔。袭击有愈演愈烈的趋势，各个部族因为战力还算充足，暂时没有很大的威胁，可是那些正好在野外撞上深渊的冒险家或者商人就倒了大霉。我和姐姐之前一直在野外搜寻和治疗幸存者，刚回来没多久又得出发了。我也要回一趟卧鹿之邦，以防万一。那马拉妮呢？你打算去哪儿？既然这样，我去回声之子帮忙吧，距离最近，很快就能到位。你们呢？要不要和我一起去？这样啊，看来是有很重要的事。没关系，那回声之子就先交给我们。说不定你们和火神大人聊完之后，深渊的威胁就已经被我解决了。唉，那样倒是最好了，希望卧鹿之邦也不会有事。放心放心，他们的块头可不是白练的。那就在这里分别吧，各位无论去做什么都要注意安全，尤其是别染上什么脏东西，让我又要多操一份心。我们两个的事能不能暂时放一放？没事了没事了，都是好心好意嘛。
那我们快去找火神吧，赶紧说完然后去帮忙。哦，是你们呢，好久不见。正如你们所见，现在的情况不太好，各地都有伤者出现，时机实在不凑巧。本来我对你们这段时间的冒险见闻很感兴趣，可如今只能长话短说了。没事没事，我们也很着急，马上就要去回生之子。什么？原来他笃定我有更加破釜沉舟的做法，只是我舍不得。愚人众的情报收集能力果然不可小看，关于神之心确有其事，但并不完全。既然你们问到了，我可以坦诚回答，只是要请你保密。假如我真要运用神之心的力量，确实能拯救纳塔，但会付出很重的代价。这个方法能抽空整个夜神之国的灵魂与记忆，编织出一张包裹住地脉抵抗深渊侵蚀的大网。啊，用灵魂之网？可这是不是意味着……对，灵魂是生命的另一种形式，它的残酷性已经不言而喻了。夜神之国不仅承载了灵魂，还有记忆与传说，这些都会变成织网的材料，我们的文化历史都会随之消融。倘若我们不能在织出的网再度被侵蚀之前彻底解决地脉破损的问题，这种牺牲便徒然无功，代价太沉重了，这不应该纳入我此刻的考量。我不仅要考虑胜利的方式，还要考虑胜利的意义。诚然，我们现在想要执行的计划也有风险，但这已经是在我权衡之后认为最值得去做的一种了。嗯，可能是纳塔这片土地太过特殊，长久面临深渊威胁，历代火神都会有悲观的考虑，准备最后的手段，不仅是为纳塔人负责，还是为提瓦特其他国家的人负责。不过这种做法的秘密一直被保护得很好，我非常好奇队长是如何得知的。还有另一件事，队长说他找到了新的办法，不会也是这么激进的做法吧？没有神之心，他应该没有其他手段了，可是他也没有以此虚张声势的必要，看来只能追查队长在干什么，来解答我们共同的疑问了。看你这表情，不会有那么一瞬间怀疑过我吧？就是啊，怎么可能？喂，你在说什么啦？很像你的回答，我喜欢你的坦诚，可能是因为慎重或是急切，也可能单纯是因为好奇。但无论如何，你和我的目的，拯救这里的人，都不会变。在我讲完我的回答之后，现在还有怀疑吗？吓我一跳，你这是谁都敢惹？这样才更好啊。对了，你们可以直接叫我马维卡，我的好朋友都会这么叫我，我还是喜欢这个名字。关于队长的事，调查愚人众行踪的情报人员应该也快回来了，我们很快就会收获答案。好的，马维卡。也就是说还要再等一会儿？目前来说还没有。虽然这次深渊同时入侵了几个地方，但驻扎在附近的战士能够应对。调度完人手，还剩下两三个难以兼顾的地点，我会直接带几个人过去解决，放心。你要亲自上阵吗？你应该已经把力量献给了圣火。对，这是没错，现在我远远不如魔神那么强大，但别忘了，在我成为火神之前也是一位成熟优秀的战士，于情于理
我都不可能只安心待在后方，对吧？居然又被怀疑一次，而且这次被怀疑的是力量，难受多了。要不是时间上实在不方便，真想和你比试一下。长远来看，就算我们的响应足够及时，这种处理方式也并非尽善尽美。我也考虑过将纳塔人转移到其他国家避难的方案，但由于夜神之国和纳塔人的关联紧密，强行离开纳塔的后果太沉重了。我已经联系了各部族首领，让他们加强营地的防御，也提醒部族成员近期减少外出。接下来就是寻找一个合适的时机，将纳塔的现状公开了。我有点担心，到时候会怎么样呢？但也会有很多其他的反应，没关系，这些由我来考虑。等队长的调查有了消息，我会第一时间和你们取得联络。对啊，我们也要赶紧出发了。那我们去追马拉尼，他现在应该还没走多远。放心好了。卡奇娜，你那边还有多少人？已经全部带出来了。是旅行者和派蒙，他们来了。现在是什么情况？还有个地方，商队被困在了那里，得赶紧把他们救出来。我们一起去。我也要去。交给我们，保护好自己。哼，神火荡翔，迎击火渊。谢谢你们，还以为要没命了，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们才好。不用客气了，没事就好。我看看，东西完好无损。看来深渊一点都不喜欢魔拉。这样一来，回声之子附近的深渊界门应该都被解决了。太好了，吓死我了。对了，西特拉利呢？怎么没和你们一起来？哦，因为烟迷主也受到了袭击，所以他先回去了。古明的事只能晚点再说。这样啊，也对，眼前的事更紧急一些。总之，这里也不方便聊天，
我们回部族里去吧。好像还是有些人受伤了，唉，要是我能再早一点到就好了。深渊发动攻击的时候的确气势汹汹，我听见警报的声音就冲了出去，那时候深渊魔物的数量实在有点棘手，但没想到只过去了一小段时间，卡奇娜就带着好多纳塔战士赶了过来，大家齐心合力一下子破坏了好几个深渊界门。啊，不是我带他们，我只是跟着他们而已，但在野外驻扎果然是个很棒的主意，不然根本没办法来得这么及时。本来我还觉得草地湿漉漉的，睡起来不舒服，但现在看来一切都很值得。你是指夜神之国的现状吧？对此我也有同感，就算我们依然保守这个秘密，越来越多的人也逐渐察觉到了什么，现状越发糟糕，而我们只能等待，不急躁是不可能的。火神大人的计划，最后两位英雄究竟什么时候出现，依然是未知数。帮助火神大人争取更多的时间，不就是我们现在最应该做的事吗？要打起精神来呀，每次战斗都是有意义的。嘿，你还真是积极，总是能想办法给我们打气。谢谢夸奖，嘿嘿，这可是我最自傲的品质之一。虽然不能直接告诉我们，但火神说神之心的力量能缓解眼前的现状，只是会付出很大的代价。队长不知为什么也知道了这件事，于是去和火神大人打了一架，质疑他为何有办法却不愿意用。说实话，假如队长了解的信息同样全面，那他会产生质疑我也不是很意外。可能是因为风险太高了吧，六位古民的继承者是否能齐聚，就连我们也没有把握。我们离开竞技场之前和马维卡聊了下，他认为队长想做的事代价太高了。想想也是吧，如果真的有更安全的做法，为什么不做呢？我也愿意相信火神大人，之前卡奇娜的那件事他显得很真诚，并没有搪塞我或是想要逃避。他为了卡奇娜烧掉了所有宝贵的纪念品，他明白生命的分量究竟有多重。我不相信这样的他会在拯救娜塔这件事上有任何保留。是啊，在队长的眼中，衡量代价的标尺一定与我们不同，生命固然重要，但历史与记忆也拥有同样的价值。虽然我感觉马维卡身为神明做不到知无不言，但至少这件事他应该没有保留吧。那问题就变成了，队长找到的另一种办法是什么？为什么就连火神大人都不知道呢？对啊，而且队长是从至冬来的吧，愚人众想要救娜塔，我光是听到这里就很奇怪了。哎，脑袋快炸了。看来还是我们掌握的信息太少，只有等知道了愚人众在做什么之后才能找到答案。那要不然一起走吧，马维卡说他正在调查愚人众的行踪，很快就有结果了。愚人众有那么多人，总是能抓到马脚的。好，我和你们一起回去，正好我也有一些模糊的猜想，如果能再获得一点情报，或许就能推断出真实的情况。马莱尼，你要不要加入助手的队伍？哦，我刚刚就想说了，当然了，我也想加入。如果我来得再快一点，可能有两三个人就不会受伤，在下次战斗里，我们就会多两三个支援，这都是连锁反应。那你现在就去报名吧，很快就会有回复了，现在特别缺人。报名？没那个必要了，我就跟着你，你去哪儿我去哪儿不就行了吗？
也不是不行，但你还是要听指挥啊。放心吧，我懂，我只是不想跑那么远了。那我们就在这里告别，之后有机会的话再一起庆功吧。嗯，机会有的是。马维卡，怎么恰斯卡和奎可也在这儿？奎可，你没事吧？我没事，不用担心。他们两个在野外行动的时候发现了鱼人众，于是就进行了跟踪。鱼人众？别激动，我再来讲一遍吧。事情是这样的。小心，是鱼人众。他们也被深渊袭击了吗？不，好像不对，他们好像是在保护一支旅队。你看，就在那里。真的，是纳塔的旅队。难道是正在进行什么交易？我们再观察一下吧。没有受伤就好。最近深渊魔物在四处涌现，还是取消旅行计划，去竞技场或者部族的营地休整一段时间吧。谢谢你们，可是我们真的没有什么能报答你们的东西。你误会了，我们只是在执行任务的过程中发现你们遇到危险，于是选择了出手相助。如果说到报答，我们唯一希望的就是不要和其他人提及我们的事，就说你们是受到了纳塔战士的帮助。这个没问题，我们能做到。可是不必将保守秘密视作一种包庇，我们没有在做坏事，队长大人只是不希望受到打扰。这是一种期待，决定权仍然在你们。如果鱼人众想要封口，自然会采取更加强硬的方式。明白了，我们快走吧。听见了吗，队长？那个人提到了队长，不就是火神大人正在找的人吗？哼，看来我们抓到大鱼了。不过居然不是交易，只是偶遇之后的协助，也看不出有什么图谋。当队长说他的目的是拯救纳塔，我觉得非常难以置信，但眼前的事好像都在为他的言辞佐证。真的是因为我们对鱼人众的刻板印象太重了吗？还不能这么说，我们跟上去，看看他们去哪里，打算做什么吧。原来他们的目的地是这里，周围都有重重把守，好麻烦呀。你在这里等我，奎可，我进去看看是怎么回事。喂，等等，姐姐，你又开始了。眼前这种情况你要怎么进去啊？看到了吗，这些都是可以利用的地形，他们可能并不熟悉花语会的移动方式。我知道，但深处的地方我们现在也看不到，怎么保证还有合适的掩体？而且一个人行动视野总是有盲区的。越是戒备森严的地方越有调查价值，就算队长本人不在这里，我觉得也能搞清楚鱼人众在干什么。既然是如此重要的情报，当然值得去冒险。好吧，我知道我劝不住你了。那这样吧，我和你一起去。你这方案还不如我提的呢。这几天你一直都在外面奔波，四处救治病人，身体已经很累了。我有自信可以自保，但现在的你呢？我也可以。你信吗？你相不相信是你的事，还是说你觉得姐姐一个人闯进去还不会乱来？这种假设更有说服力。从小到大，我坚持要做的事从来没给你添过麻烦吧，反倒是你。行了，
再说下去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个头，不要耽误了现在的好机会。这次你认输了吧？放心好了，我也是花语会二人的年轻一代，这种场面我当然能搞定。那还是像以前那样，我们分头行动，用手势给对方传达信息，避免视野上的盲区，有必要的话互相进行掩护和支援。绳子带好了吧？嗯，走吧。这些地方全都有鱼人正在盯梢，还是等待奎可给我的信号吧。就是现在。机会宝贵，一定要抓住机会。很好，顺利过来，没有被发现。接下来是那边的高台，上面也有鱼人众，奎可那边的视野依然很好，等待他给我消息吧。信号来了，趁现在。这个地方好像已经没办法提供有效的支援了，我也得继续前进才行。姐姐好像也察觉到这件事了，正在准备帮我观察鱼人中的动向，我听她的吧。现在好险好险，差点就被发现了，一口气冲不过去，等下个机会吧。好机会，姐姐差多少吗？我看看，好位置被鱼人众占得死死的，绕过他们倒不是不行，但、有了。什么声音？有什么东西爆炸了？哦，哇，好臭啊！哇，好臭的味道！你们干什么？啊？我还想问你们呢。很好很好，果然吵起来了。这帮人肯定看鱼人众不爽很久了，就想找个借口打架。那边山上的人也去支援了，好机会。姐姐，看我手势，来接我。奎可这是很聪明吗？我来了，手给我，快！来了，走，这边我看过了，一个人都没有，很适合靠近最深的地方。
像我这样的好帮手，别人肯定都求之不得，只有自家的姐姐会嫌弃我。这叫什么事啊？我承认是我的问题，黑客，你做得很好。啊，我话里带刺，你却这么爽快地承认错误，那不是显得我才是小气的那个吗？先专注在我们要做的事上吧，现在可是在敌人的腹地，浪费时间意味着要承担更多的风险。知道了，你不计较，那我也不计较。只是我没想到，愚人众这么兴师动众，居然是在挖东西。嗯，他们会对文化、历史之类的事情感兴趣吗？看样子，他们在找的是龙留下来的秘源机关。这种上古时期的东西留下的记载非常少，就连我们本地人都搞不清楚使用方法，居然会被愚人众盯上。不错，能够正常使用，这个东西应该就是队长大人需要的吧？真是难找啊！走吧，带上东西回去交差。啊，回去？回哪儿去？我们要继续跟踪吗？你打算继续跟着我？那肯定啊，我们合作那么完美，哪有就地解散的道理？什么声音？完了，被发现了，快走！石头掉下来了，小心你的宝贝！什么？可恶，敢戏弄我！给我抓住他们！我们好不容易甩开愚人众的追击，又再次返回追踪，发现他们收集了好几个相同的东西。不过他们暂时还没有展开下一步行动的意图，我们就先回来了。所以奎可是在被追击的过程里受伤了？他自己没有分寸，返回竞技场的路上他虚脱了。至少行动中我没有给你添麻烦，对吧？我的全胜记录还在继续。就结果而言，你们做得很好，作为外人我只能说到这里了。我明白的，其实已经在反省了。按照现在的情报，愚人众的目标是远古的秘源机关，这种东西在我们眼中都谜团重重，队长究竟看中了他什么，我也不明白。总之，先从可能和神之心产生类似效果的方向开始查。希诺宁，去把纳塔境内的秘源学者都召集起来。嗯，我去联络。辛苦你们二位了，奎可记得要好好休养。之前你照看过的病人送了很多慰问品，麻烦化石处的人转交给你。我也准备了一份薄礼，会一起送到你的家里去，就当是表达我们的谢意了。没想到他们这么有心，说明我做得还不错吧。但火神大人的礼物我们不能收，为了纳塔这都是应该做的，我带他回去好好休息一阵就行了。里面有奎可特别喜欢的龙龙饼干啊。那我要。谢谢火神大人。你呀、啊、你呀、啊、怎么说你好。对了，也有你们的份儿，等会儿都来尝尝，我也很喜欢吃。我现在就去调查秘源机关的资料，有进展了我会尽快联系你们。嘿，有好吃的啦。你们接下来打算怎么办呢？我准备把奎可送回家里去，让爸爸妈妈盯住他静养一段时间。别说的像看管犯人一样啊，
我觉得我躺一两天就好了，没必要回花语会吧。你就是每次都这么想，总觉得是小事是小事，最后才会变成大事。要是我就把你丢在旅馆休息，什么时候深渊再出现，你听到号角声肯定就又冲出去了。我不会，不会的，我保证不会。哼。好吧好吧，你是对的，我都觉得不太可能。对医生来说，就算再苦再累，只要意识还在，就没办法见死不救啊。虽然很不甘心，但你说的没错。嘿，想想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你还打算阻止恰斯卡呢。我会阻止我面前每一个试图冒险的人，因为我是医生啊，不想看到有人因为蛮干而受伤。那你就应该将心比心，我是你的姐姐，我们的关系比医生和患者还要密切。其实你们都是一样的吧。谁跟他一样？我很清楚每次行动的风险和代价。谁要跟他一样，总是过度自信，一旦出了事就会找原因。你这话有点不负责任了吧。大不了我们仔细清算一下啊。别别别，不要吵，就当我没说过那句话好了。别担心派蒙，不是你的责任，吵架也只是我们的一种相处方式，其实不怎么往心里去的。是啊，而且其实我也承认，这么多年以来，我确实从姐姐身上学到了一些坏毛病，比如意气用事什么的。这也没办法，毕竟我们是一家人呢。你这话听着总让人有点不舒服。那你们这算是和好啦？在其中一方彻底妥协之前，我们的分歧是不会消失的，但这不代表我们要剑拔弩张的一起生活。是啊，我会保持轻松的心态，熬到你打算放弃的那一天。嗯，那你慢慢等吧。走，我带你回去。那我们就在这里暂时告别吧，如果回家之后没有别的事，我会尽快赶回来。也不用这么急嘛，陪家里人吃顿饭吧。嗯，再见了，旅行者派蒙，记得别受伤哦。嘿，我感觉他们两个再过不久就能和好了。我们已经知道了很多事，要不要先分析一下？不好意思，又在不该出现的时刻冒出来了。一脸尴尬的样子，是不是有事找我们呀？好吧，我就直说了，打扰你们休息的事先放一边，下次请你们吃碳烤肉排。你有什么吩咐尽管说吧。朋友之间怎么能叫吩咐呢？我是来分享消息的。还记得上次各回各家睡觉之前我们聊了什么吗？记得你跟我们说了欧洛伦的灵魂有残缺，还说他一直想要帮助纳塔渡过难关。那天你走后，我跟旅行者讨论过，他肯定是回去找队长了，你觉得呢？没错，我完全认可你们的推测，而且就在刚才我验证了这一点，欧洛伦回来了，他甚至参加了夜迷珠保卫部族营地的战斗。哎，他居然回来了。我劝他放弃正在做的事，但他不愿意。他说计划只差一步就要成功了，不可能退出。他还说，回来是因为对夜迷主有责任，而离开是因为对纳塔有责任。你没去抓他算账吗？保卫战情况非常紧急，我得以部族为重，不可能分心去对付自己阵营里的人。而且，他猜到我会发现他，一直很戒备，始终站在很远的地方。
几次观察下来，情况都不允许我去抓他。都管我叫奶奶，到头来我这个奶奶什么忙也没帮上。别这么说嘛，你和烟米主的大家都是家长，照顾他长大也很不容易。你说的对，这次见到他回来，我忽然想起小时候他也是这样，在部族里乱窜，随便跑进一户人家就坐下来。他是全烟米主的孩子，也是纳塔的孩子，一个孩子想为家人做些什么也很正常。再说这小子可是我的徒弟，他会的把戏无论好坏哪有我不会的。你的意思是？看，还记得欧洛伦的灵魂有残缺这件事吗？为了维持他的灵魂稳定，我给他做了个护身符，这个宝石就是装在护身符上真正起作用的部分。正好到了需要定期更换的时间，既然靠近不了，我干脆把宝石放在物资补给袋里，让来烟米主助战的伊法帮忙拿给他。伊法你们知道吧？不认识吗？是本地很有名的兽医，他是欧洛伦的朋友，经常往我这送东西。伊法不知道情况，就这么帮着拿过去了。欧洛伦只要打开就会发现里面有宝石，他也一定会自己更换，那对他很重要，他一定会防着那块宝石。但他想错了，花扎在袋子上，一旦触碰到袋子，他的一部分记忆就会被复制到替换下来的老旧宝石里。哦，好厉害，还能做到这种事吗？一般人不能，我可以。就像他用小把戏将你的灵魂抓到夜神之国，也并非难事。我的动作比那更轻柔，他发现不了。也就是说，这里面是欧洛伦记忆的备份。哼，小鬼，跟我斗，也不看看你几岁。哎，黑曜石奶奶果然好厉害呀！那我们赶紧看看她脑子里装了些什么。没错，我现在要看个明白，再找她算账。你们说，她会讨厌我这个奶奶吗？说实话，别安慰我。这个问题好难回答呀，我没有奶奶，不太明白呢。说真的，我一直觉得自己可能不是个好家长。从前没去阻止医生，现在又帮不了他。可是不看的话，我大概到500岁还会梦见今天的事，然后气醒过来。说的也有道理，可能是嫌气醒过来再开始哭。不对，谁哭啊？哎呀，你就别火上浇油了，还是得看一看发生了什么。就算欧洛伦之后生我的气，跟我闹别扭，搬到更远的乡下也没关系，做奶奶的保护自家孩子本来就是天经地义，我不会怪他。你一个人没问题吗？要不要我们陪你去？你说什么？你们愿意陪我？不行吗？我们好歹也是有正当理由的。我们对，我们得知道他的记忆里有没有关于愚人中的线索。你们好，我们一起去。说好了，等会儿谁都不准突然反悔，听见没？不会啦，你就放心吧，我们是专业的冒险家。我相信你们的专业性。接下来我们要一起偷偷钻进别人的记忆，做些惹人讨厌的偷窥行为了。还好有证人，你和派蒙可以证明我是被逼无奈的。准备好了吗？
你们几个最近长势很好，以后会变成很高大的萝卜。还有你，依法说你太占地方了，但我觉得你是一棵好树，对吧？对，伯罗伦，最近怎么样？奥坎比叔叔，我挺好的，你呢？老样子喽，你干什么呢？哦，又在给蔬菜起名字啊？没有，普通的聊聊天而已。真有意思。哎，他们说什么？说你要来，还说你会带走一些蔬果。哎呦，意思是你又要送我吃的啦？哎，对了，昨天我还遇到伊法，他说恰斯卡寄养在他那儿的龙把你的萝卜田踩坏了一小块，你们没打起来吧？没有，放心，我会不惜一切手段让他道歉。哦，给你的部分我已经包好了，拿着吧。哎呦，你还真知道我要来呀、啊！哎，天道厉害哦。点起迷烟，人便能在幻影中看到前路，大家都这么说。哎，那你见到最近那些突然冒出来的人了没？突然冒出来的，我没听说。愚人众来了，带队的看上去是个大人物呢，手下人不多，但都是精兵，他们好像在找什么人，咱们也不敢多问，遇上的话你可千万小心。你似乎是烟迷主的人，为何独居在此？我喜欢一个人生活在野外。你就是愚人众的那个大人物。这么想也不算错。我在找一个人，我猜你可能听说过他的名字，希特拉利。奶奶？这个外人找奶奶做什么？确实听说过，你找他有事吗？嗯，你试图隐瞒，看来问你没有意义。你不会向我透露任何有关此人的情报。他能看出我在撒谎，他竟然走了，就这么放弃了吗？喂，告诉我，你为什么要找希特拉利？无可奉告，我会用我的办法找到他。愚人众为什么要找奶奶？难道他们有什么关联？不行，我得跟着，看看他们究竟想做什么。这些人一直在观察研究地脉，除此以外就是打听奶奶的消息，看起来并没有侵略的意愿。情况并未真正好转，我身没有兑现他的诺言。长官。嗯？不是什么人物，无需在意。他知道我跟着，但并不把我放在眼里。这个人确实很强，我能感觉到，但他似乎有些不寻常的地方。我说不上来，那种既视感。嗯？怎么？报告长官，我不知为什么头很晕。嗯，
地脉紊乱，有些不该留在外面的东西仍在徘徊。等等，他为什么会湮迷主的法术？而且他这是在将万亿的灵魂送回地脉，这本来是很困难的事，他为什么轻而易举就能做到？这和他想见奶奶有关系吗？现在好像好些了，多谢长官。无妨，继续搜集情报，也别放松警惕，深渊随时可能袭击这里，一旦发现异常，立刻按演练内容对抗深渊力量。记住，不可恋战，优先传递信息。是。愚人众也在对抗深渊力量，为什么？难道他不是来做坏事的？跟踪他们到现在，这群人一直当我不存在，真够目中无人的。从下属口中得知，他名为队长，以前从没听说过。今天他一反常态靠近了竞技场，他要做什么？你们俩随我进去，其他人按计划等候。通知各队，如果我没能达成目的，直接撤离。是。他要进竞技场，可是火神大人在里面。等等，难道他要找火神大人？长官，请原谅，我还是想确认，您当真要这样做？观望到此为止，现在应该由我接棒。那他不剩多少时间？是。队长笔直走进了竞技场，他想干什么？两个人都很强，这样下去根本分不出胜负，他们还要继续打。等等，这是在地脉附近也是这种感觉，有微弱的灵魂外溢的感觉，从哪里来的？他是因为这个才要找奶奶吗？如果他死在这里，线索就全断了。不行，倒是你，没想到你的障眼小把戏真的起到了作用。无论再浓郁的雾气，只要有太阳在，白天就不会变成黑夜。他只是不想，而不是做不到。你的时间不多了，现在还受了伤，下一步打算怎么做呢？我开始认真考虑你的价值了。你是从这里听到了什么吧？不用勉强，能跟火神打到那种程度的，你是第一个。啊，没想到你选了最糟糕的时候出手。我一直跟着你，你早发现了，为什么不阻止我？走在森林里，难免遇到野兽，不是每种野兽都有勇气扑上来撕咬。偏偏就是这样的野兽救了你。
说吧，你想要什么？我救你，不是为了索要什么东西。我的灵魂比别人敏锐一些，能感觉到地脉已经很脆弱了。我不知道火神大人在做什么，他真的能拯救我们吗？而你对他的质问，就好像问出了我的心声。那一瞬间，我觉得我应该帮助你。原来你不只会隐瞒，但你或许还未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有多鲁莽。我已经没有回头路了，救你只会让我深陷困境。你公然在竞技场袭击火神，我出手相助，用了我拿手的法术，他一眼就能认出来这种法术来自烟迷主。所以你我现在是一条船上的人。看来你并不打算征求我的意见。因为现在谈这个已经太迟了，我想从事情的起因开始了解。你为什么找希特拉利？你认识他？在那之前你是谁？你一定认识他，从你当初的反应我就知道。希特拉利是我的长辈，也是我的老师，这些法术就是从他那儿学来的，我有义务保护他。是吗？如果只想保护他，让我战死在火神手下，对你们来说才是最稳妥的，你却没这么选。还要我说得更明白吗？我想要改变目前的娜塔，我想用自己的双手去做到一些事。你看起来很怪异，偏偏又像是能为我指明方向。怪异？人人都知道烟迷主有位传奇的黑曜石奶奶，据说她最擅长和大灵沟通，而大灵掌握关于夜深之国的许多知识。大灵？夜深之国？为什么必须掌握夜深之国的知识？我怀疑这是否属于你应当了解的范畴。别忘了，我救了你的命。你难道不害怕愚人众都是忘恩负义之辈？人可以撒谎，但人的灵魂不会。我能感觉到你的灵魂沉重而正直。你确实是烟迷主的人，我为我的贸然定论致歉，你比我想的有能力一些。走吧，让我看看你有没有参与进来的本事。原来还有这样的做法，值得试试。并不是织一张网去保护已经破损不堪的地脉，而是更加指向问题根源的做法，重构地脉。旅行者、派蒙，你们俩没事吧？啊，没事没事，就稍微有点头晕。我当然没事了，不过我的火气也上来了，
哼，到头来欧洛伦还是在乎曾经的事，认为自己受过他人帮助，有必要回报那些人。自以为是的小混蛋，他一意孤行又能做到什么？就为这种事一而再再而三地躲着我这个奶奶。他现在真是翅膀硬了，觉得别人都管不了他了是吧？真是我教出来的好孙子，不会再有下次了，给我等着。你们还挺像一家人的呢，奶奶和孙子都在某些地方非常顽固。哼，这算优点吗？我顽固起来比他很多了。言归正传，刚才似乎还听到了不得了的事情。对啊，那个更惊人，队长要重构地脉。真的吗？我没明白重构是什么意思，像命运的织机那样吗？这样做难道真能解决深渊的问题？命运的织机？有点难解释。总之是我们听说过的一种坎瑞亚装置，有着神奇的力量。不管怎么样，涉及到操作地脉的话，全部纳塔人都会受到影响，事情就麻烦了。也就是说，队长从头到尾都没撒谎，欧洛伦的记忆可以佐证这一点。队长到底为什么对拯救纳塔这件事如此执着？我们得把这件事告诉马威卡。事不宜迟，